这个家我是没办法待了，找一个鸟语花香的地方说一下我们家的黑暗历史。自从结完婚以后啊，这全家都给我唱反调，明明知道我不喜欢吃那个槐花包子，这一回来又给我媳妇整上了。你看人家的一家人搁那忙呢。上次不是做了那个槐花包鸡蛋吗？好多朋友都说了槐花包子更好吃。吃的牛，我长这么大都没吃过。是包子给你吃吃，你不会搞出减肥啊？马上看我的，又吹上了。你不是吹，我这不是吹。这有啥好吃的？有啥好吃的？妈妈，我的好妈妈，我不想吃那个，你给我换一种馅的好不好？人家都精干幸福的，还精力啊？你还得练下海去了？干嘛下去吧啊？下去再摘板奶啊？这个槐花是我奶前两天在树上自己摘的，这太危险了吧？对，可能刷到我们视频嘛，知道我们喜欢吃这个槐花嘛？主要是你喜欢吃，主要我喜欢香肠，我爬上口。下次不要去了，太危险了。我身手你还不懂啊？你啥身手啊？爬肉。啥子背不去了哈，在学校升级的。好，听不听这回？听。我奶奶今年已经72岁了，你看看这心态，这个小孩似的。但是咱们还得说一句哈，这么大年龄啊，爬这个树还是太危险了。这个面已经被我奶祈祷穿好了，已经洗好了。干活喽！先把槐花清洗一下。这个杨锦绝对是我们90后的回忆哦，现在已经很少见了。小时候没有钱买冰棍的时候啊，就喜欢喝这种杨锦水，夏天特别的解渴，还凉快，还甜。像肥肉这一代的小朋友，很少见到这个东西了。搓干净了。100年前咋了？100年物力钱。浪费，你看掉多少呢？对，这雨啊就没停过。我媳妇这个话已经被淹死了。我们家二的现在看人家吃东西都受不了，你也要吃啊？这东西搁这袋子咬了7-8岁的。他咬的。我知道，我没说你咬的。老妈，你做的馅子也太碎了吧，技术不行哦。我昨天晚上那个叫的好吃，吃的感觉就不一样。我炸你好吃。应该是上次没吃完就管饭吧？实在。我实在是看不惯他做事磨磨唧唧、柔柔弱弱的。那好了，你原来那么讲。我婆婆剁馅子这样的，那就跟没吃饭一样的。那尝。哎呀，早不来的呢，剁好了来。我就摆他心里。被嘲讽了吗？我就是心冷哥。你看我笑。现在把这槐花烫一下。妹妹笑一个。说真的，我今天对我媳妇调这个馅还是挺有信心的，我感觉我媳妇的厨艺啊越来越好了。真棒，还是那一个眼光。这个槐花吃油得多放一点。我妈给她现场指挥一点，我俩辅助。来点酱油。耶，请问一下，立马就起来了。哎呦，多嘞！教大家一个小秘诀啊，就是调馅子的时候一定要顺时针或者逆时针来，不能这样倒倒那样倒倒，这样的话味道调不开的。连我心都弄出来的。对，这玩意儿你没的本事，你都扒不下来。你看这孩子，这还整个围巾呢。包包子会不会？包子会。你知道吃？不许说我哥哥。老妈今天虚心请教了啊。老辈儿说，那就会揣饼了。我婆婆说了，说她会揣饼，就是不起。啊，都是死面是吧？婆婆发烧，婆婆都不会吃。我嘞，我也没心呢，放到被窝里头，他也没心。我给他笑死都听得懂啊。嗯，也行。结婚4年，第一次见我婆婆包包子，这老太婆深藏不露。哎，我往你不禁夸哦。你这是过来捣乱的话题呢？这是啥？我说话是这样叫的啊，你往嘴里怼的不行吗？火烧，超级超级烈酒，烈酒这是在哪？妈呀！我的妈！你也是个手残党啊，媳妇儿。不是有的，我男的。那你得教鸡不教？你那个什么玩意儿？你重新教他一遍。那个，从哪一个？一会儿来。其实像我们这一代很少会烙饼的呀，包包子呀，包馒头的，一言不绝。喜欢玩手机还是玩面粉？还是玩面粉吧。也不懂真假的，这雨现在是越下越大呀、啊。这孩子也无聊了。我走还不行吗？到底要不要？让我爸休息一会儿，我妈他们包包子吧。哪些孩子？这是我奶包的，你看速度多快，老练。
这是我妈包的。哎，搁这一般般。你跟谁抢呢？我和你俩抢。搞定，收工。这包子已经好了，可以直接上锅蒸了。牛，给他插花呢。你这也没艺术感呢。花瓶不对，要对我可以给他插得很好看的。对不对嘛？总有一点心机呗。插完这个垃圾，我还得我收拾呢。爱表现的婆婆呢？哎呀，害羞了，饿吧，饿坏了。还瞅你光着呢。看我帅呀、啊。爸，我那个。这才叫热包子呢，撒点凉水。棒面稀饭。给我拍一下，来，好，爷尝尝，好不好吃？尝尝。我爸说有点淡了。在我们家，只要是我媳妇做的菜，我爷爷我奶奶都特别的捧场啊。但是我爸就比较直啊，实话实说。看一下这个馅哈、哦，粉丝先吃。这孩子又得扫尾了，喝完得吃饭哈，听见没？这几个菜一看就是为我准备的。还行吧，这味道没发现说不好吃。你看，给这孩子馋的，想吃啊，没长牙、啊。这样。好不好？啊，哭了。阿弟，阿弟，阿弟。吃饱喝足后，把那个你酒量尝尝啊！哎，都不好意思呀。好意思。厚着脸就行了。酒量放上也当成心点的。不好意思啊。拿着碗啊，不好、应该拿。那拿婆家东西往娘家背呀、啊，是不是？你有时候不会把娘家东西往婆家背吗？一样的。酒量想不成，你就告诉我。就弄花里，奶奶给你包。你这种小老板子去哪里找？看见没有？没地方找。好了，今天就跟大家分享到这里了，再见。先走一个背，应该跟老板走一个。都过了春运了吗？给你点赞啊！拜拜。来个小桃子，回家了。耶、yeah ！拜拜，点点赞哟，再来一万度。一样嘛。